昨天看新闻发现山东德州，然后是一个男子趁着上学时间驾着黑色轿车撞人，昨天只说有十余人，今天没想到才八个人。我不能说是才，因为刚看到国内新闻报道是两死六伤，我昨天我还以为他不会报道这个死亡人数，结果还会报道出来了。但他六伤，这才八个，和昨天的报道相当于有点那种矛盾。昨天报道的有十余人受伤，还正在统计中，那说明很严重啊！这说明很严重，他肯定是瞒报了，瞒报这个处理结果了。中国这种国情肯定是大事化小，小事化了，他肯定是瞒报了。然后是现在我看中国是不是感觉上下学难道都得派民警和交警去学校门口蹲守吗？那以后上下学那不能扎堆吗？我觉得像这种情况肯定会相关法律就马上就会出来了。这不会是个例的，这是报复社会的，严重报复社会。然后我看有些报道说是这个男子现在是往酒驾身上甩了，说这个男子啊喝酒了，然后是导致他醉驾，然后是导致误入人群，导致死伤严重。但我们国内的好像最近新闻说把酒驾要减轻了，好像是说醉驾比以前要轻了，法律要更改一下。但我觉得这个人应该没有喝酒，这个人应该是故意为之，抽准时机，等着人群多的时候自己就冲入人群，肯定他想造成更大的伤亡。肯定是有原因的，现在这个社会基本上人吃饱都是个事儿，失业的人也很多，现在国外的企业都已经搬走了，郑州富士康好像也正在转移机器，都是往印度转移，东南亚。国内的生存现状像都赶上八九十年代那时候下岗潮了，所以现在说这个男人41岁正好是失业的时候，没有工作，基本找不到，所以这个男人还是我觉得是报复社会的可能性相当的大。国内的新闻他没有报道这个男人到底是为什么，我觉得这一次死伤两个小孩也很受伤的。国内的媒体我刚搜了一下，很难搜到这个新闻，前10名、前20名都没有这个新闻，你去单独的搜你才能查到这个新闻，也可能是给我推送的不一样吧。他相当于这个事情还是正在被压下来了。这个我感觉像昨天一样，他说的有十余人，可能我觉得他应该减半了，我觉得比如死伤人数会更高，伤亡人数也更高。3月1号，昨天正好是开学的时候，出现了这个事儿。他以后这种情况肯定是要杜绝一下。怎么杜绝呢？比如学校门口搞个禁行区域，也像军队门口一样。国内的军队门口，它就是搞得像那种铁的栅栏、铁栏杆，就是防止车辆冲撞。那可能是学校门口可能也要搞这个，未来也要搞这个了，因为要防止冲撞，等学生都散开之后，范围之后，或者是学校门口的一些红绿灯啊什么的都要监控要安上，一些警察也要安排上，以杜绝此类事情发生。假如真发生了此类事件，再有了他肯定会压下来的，不会再报道了。这过完年后这事儿还挺多的，过完年国内的离婚潮也很多，有100对才有2对结婚，赶上韩国日本了，这让过完年的家属怎么整，过完年高高兴兴的，过完年结果就是天人两隔了。
两死六重伤。假如不是故意的，他不会撞这么狠的，他肯定是故意开车冲撞人群，光撞一下他不会死，他肯定是来回倒车了。山东那个地方说起来，他为什么会是山东呢？山东、东北、河南这些发展的城市都不好，因为它的地理位置就不行，从历史的地理位置就没有长三角地区好，江浙带那边的工作就业环境非常好，人家那边科技发达，什么挣钱也容易。北方长黄河以北的这些省份相当于失业的人很多，东北的人好多人都去南方了，你就知道北方的这些工业钱很难赚到。像我目前待的这个区，人员找工作很难的，过年的时候加班啊什么的根本就没有，一些三倍工资没有的，法律那个都是空文，一纸空文，我们上班是加班加点都没有的。然后我们这边是化工厂比较多，化工厂是两边倒，你去那儿上班的话，你会发现身体卖给人家了，像奴隶一样给人家干，一个月拿的工资才5-6千吧，5-6千交交房贷什么的，交交车贷也没剩多少，但是这属于我们当地的高工资，5-6千人民币还不到，才几百美元吧，7-800美元。在国内生存现状太难了，在化工厂上班有可能抱着那种拿命赚钱的整，有可能人家工厂的老板是给人家国外报的，是因为这些是出口的，出口到日本的一些橡胶类产品，橡胶类可能是制作一些轮胎之类的，所以国内的生存现状非常的担忧，钱挣不到，你觉得这活得一点意义都没有，所以就会出现这种消极的思想，报复社会吧。希望国家把这个按照国家的标准走，比如劳动法走，比如三倍工资上一天班，三倍工资他会给你，该休息就休息，两班倒的人员应该换成三倍，换成三班倒，多一班，每个班8个小时，这样才会公平公正公开，对人员休息也很好，也不会说过度的压榨劳动人民。现在我们这边的超市收银员基本上是过年过节的不放假，导致你过年的时候初一啊几了，他也是没有加倍工资的，你干就干，不干就走，所以好多人连这份工作都找不到，所以也只能是忍气吞声的干了，你不干就没活儿。现在国内的生存现状非常的崩溃，现在我应该很能理解这个山东这个男子，41岁的男子，他为什么会做出这种过激的行为，因为他遭到了社会的不公，他没有感觉到公平正义是为他修订的，国家的法律也是为他修订的，没有的，他肯定是社会的弃儿，被社会给抛弃了，这个人现在当场就被抓住了，被警察抓走，现在应该受着严厉的酷刑在监狱里，他就算是死了，假如比如说是给他枪决，到底是枪决还是怎么死具体也不知道，他的现场应该就会被器官会被卖掉，身体的各项组织都会卖掉，所得的收入会赔偿给受害者家属，当然这些是不够的，他们是弥补国家的损失，这个人这个死刑犯肯定会，有可能是他的身体器官被拆下来的时候，有可能是活着的被拆下来的，对外公开的时候是被执行死刑了，但是我们国内的从来没看到过这种具体是怎么死刑的，我估计都是被一些比如说心肝肺啊，人家有钱的买这个死刑犯，或者是高价出售给这个标价，比如他们的一些器官组织有钱人正好是欠缺的，比如肺啊、肾啊、肾功能啊、移植啊，他们可能会都把它给卖掉，卖给这些有钱人，在中国的这些命不是自己的，是国家的。